倒是可以向这群小娃来学习，他们是马来西亚吉隆坡甲洞大爱幼儿园的小朋友，走出教室前往慈济照顾户家中送爱。出发前，甲洞大幼儿园孩子切好水果，准备要将这份心意带到慈济照顾户家。这次的户外教学，希望让幼教小朋友实际参与学习付出。小朋友就懂得付出，然后也懂得去关怀别人啊，去体谅别人，让他们也知道自己是其实很幸福的。走出教室，来到慈济照顾户林月好阿嬷家。虽然是初次见面，但小朋友很快就跟阿嬷熟络起来。利用小小双手按摩捶背，幼教生送上贴心服务，还跟阿嬷分享故事。开心呢，我天天就自己关在家里的哦，见到人来很开心哦。小小身影做起家务很认真，个个神情专注，为的是要把这份浓浓心意送给月好阿嬷。给阿妈听，还有帮阿妈按摩。我回家，我也这样子做。甲洞大幼教生户外体验课培养品德之余，也希望孩子能够学习如何用心陪伴与关怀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王日发马来西亚报道。